亚洲象作为热带森林生态系统里的旗舰物种，在维持森林生态系统和生物多样性方面有着重要的作用。本次象群北迁的原因要结合物种的迁移特性、种群的扩张以及新的环境的探索等原因来综合分析。人类划定的保护区认为哪里是亚洲象的栖息地，但这些都是人为的主观意愿，都是人为野生动物设定的区域。但是对于亚洲象这类的野生动物来说，肯定是哪里有食物，哪里更能适合生存，它们就在哪里栖息。